你要从这里下去。小薇，啊？反过来，你要身体反过来才爬得下来。对，那你反过来。哎，我丢在地上会冒烟。瑞安呢？瑞安呢？瑞安下来！哎，你看我这鞋子也很烫啊。瑞安有没有在你后面？好快。好了，下来。有木头啊。哦，这样。这里。弟弟在哪里？我有看到你。手机要记得开机哦。哎，等一下。就是身体真的呢，好重，你们太重了，我帮你。喂，卡脖啦。不要，抓紧啊！我转。要高一点，要高一点是。好。对吗？对。那你可以练习自己荡哦，因为这个当成练嘛，不会很高。不好啊，瑞安。也有这个会，可是要像小公园的才可会。